那你最后就是谈恋爱的时候，你开始也不会跟他说这些是吗？谈的第一个恋爱的就是我，因为我是加入那个群了以后、嗯、实际上才知道自己到底是什么问题。加入那个群之前谈的都是正常人。正常人的话我只知道我不孕，我也不知道我有更多的其他的差异。所以这个肯定会提前和他们讲的，就是如果有人希望跟我发展恋爱关系，但其实我因为这样自己的这个情况其实就很难开始一段。男人他很多有时候就开始嘴非常甜，对吧？他会先为了得到你说什么都可以，但是他会在中间会把行为就慢慢的给崩坏。对，是有这样的经历。是吧？对，就是一模一样嘛。就是年轻的时候确实挺难走出来的，就是自己其实。然后最后他会 PUA 你，说这是你自己的问题，跟他无关。但是我想说的是，这个东西是他一开始就知道的。一个人只有特别无能的时候，就是自己无能，就是自己没有能力接受的时候，他才会把这个责任推给另外一半。好很多了，这个想法已经好很多了，但是没办法呀。其实如果再遇到这种情况，可能还是会去否定自己吧，但肯定是调整过来的，这个时间会越来越短吧，就不会像以前可能真的承受不了，就很难。最终的这些经历还导致我最终选择行婚吧，就是其实觉得对于我来说是个保护吧，是最安全的一个选择。其实我想问一下，就是在你后来在那个网站上去认识到那些人之后，有没有就是让你印象比较深刻？后面在那个网站上也交过各种情况的，交往过各种情况的人。有，也有先天有问题的，就也是染色体有问题导致，就是男性的这个男性里面他这个生理上发育的比较差。据我了解，就是从来不会去这种公共澡堂，就是还是能很明显的看出来的差异，就是可能跟一个小孩三岁小孩一样。哎，对，你可以这么理解。我不知道其他人啊，反正是我深度接触的其中一个人，我觉得他其实对亲密关系是比较排斥的。对，所以我虽然也不正常，但是我其实是比较期待亲密关系的。所以最后就是没有走到一起。最后是因为这个没有走到一起吗？对，就是可能我们两个人都觉得其他条件都蛮合适的，然后也挺难遇到合适的人，所以两个人都在努力的适应彼此吧，但是两个人都挺痛苦的。他不想和你有亲密关系，但是其实你也是有正常的需求或者怎么样。对，然后最后可能觉得也是不太合适，但是他可能相对于更能接受就是没有孩子这个方面吧。对，反而他们是可以接受的。对，那我问一下，就是他们会接受就是抱一个领养吗？其实像我们这类人肯定是会考虑过这个问题的。但觉得难度还是挺大的，就是仔细去想想他具体去实施这个事情，其实还是障碍蛮多的。需要很多复杂很多条件。对，条件。对，最终想想呢，莫不如就想开一点，有限的这个精力和时间多照顾照顾老人吧。我想问一下，就是在你最理想的一个恋爱条件是什么条件？就是在你最理想最舒服的一段关系里应该是什么呀？第一，他可能对亲密关系是不排斥的。就我甚至我觉得我到最后我的需求已经变到他只要对这方面是不排斥的，他哪怕就完全不行，他只要不排斥这方面就行。因为其实
现在有各种各样的工具，各种各样的手段让两个人关系和谐，我觉得他我其实不需求一定得是他这方面能力很强。我喜欢的人或者我理想的人，第一就是能接受我吧，就是我可以把我所有的情况告诉他，然后他也接受我，喜欢我。另外就可能跟其他的女性差不多吧，我喜欢温柔一点的，从容一点的，聪明一点的。那你是为什么最后决定行婚了呢？我已经做了很多各种各样的努力和各种各样的人尝试了，最后还是各种各样的问题也没有能在一起。最后行婚，我觉得至少很长的一段时间吧，就给我带来很多的安全感啊，还有就是很自在呀，就是之前在心里面缺失的那块有很长的一段时间我觉得是得到弥补的，就是在没找我老公之前，当时觉得大概率就是自己一个人过一辈子，现在至少是有一个很好的一个伴儿吧，就是志趣相投啊。那这个行婚关系就是双方家里都了解吗？我家里是了解的，他家里不了解，因为也是情况不一样吧。他属于是，那我觉得我老公应该也是心理问题吧，就是他其实不喜欢男的也不喜欢女的。就是无性恋，可以这么理解。他恋物吗？他恋物吗？据我到现在对他的理解，除了爱玩游戏没什么恋物。那这种不是属于大龄宅男吗？还是不一样吧。宅男的话就是如果老婆想有一些亲密关系应该还可以，还可以吧。但他是不一样，就是我从认识他到现在有6-7年的时间了，我们俩没有任何亲密关系，就包括搂搂抱抱都是没有的。他其实还是排斥的，但是因为他人特别好，偶尔会为了你愿意去做一些事儿。就是我以前交往过的，我说就是他生理也有问题，然后但是他对这方面可能比较排斥，就是我是能感觉到他虽然也是对我为了跟我在一起就是也做了一些改变，但还是能从一些细节上看出来就是他还是比较厌恶的。就比如突然间我抱搂他的脖子，他的第一反应是皱眉，是比较厌恶的表情。所以其实时间长了觉得两个人也都挺难受的，过的就是在一起也挺难受的，其实真的没有必要在一起。然后我老公是如果我想有一些亲密的行为，他是表现的就是他不会表现出来厌恶和排斥，但是能感觉出来他就是比较怕发生，比较怕发生这些事儿。他会很温柔的说，就是像半开玩笑般说，就是哎呀不要不要不要这样。就他心态我觉得怎么更像一个没长大的小孩儿一样。对，其实有点像小男孩一样，所以我其实就更不希望就是强迫人家发生啥了。就我们俩不在同一个房间生活。之前在北京认识嘛，就是条件限制，就没有办法，没有那么好的条件，两个人住两个房间，是在一起的。自从不在北京以后，就是有那个条件了，我们俩是不在一个房间。如果上班下班的话，回家可能也就一起吃口饭。甚至有的时候就连吃口饭的这个情况和时间都没有。我们俩可能回去以后就直接到各自房间了，饭都吃完了。怎么听起来像合租的感觉？现在过得越来越像合租了。就是我现在类似的朋友基本上跟我年龄差不多，甚至都比我大不少，他们都单身。像我这种先天的染色体缺陷的一些
在不孕不育里也是非常特殊的群体。嗯，就是只是简单的这种，我觉得也不能那么说，就是对，就是这样吧。就是在不孕不育的群体里也是非常特殊的，非常特殊的。嗯，如果现在有正在看咱们视频的，然后他也是类似于食女或者是色弱这种，你想跟他们说些什么？性弱，第一，我觉得婚姻不是必须的吧。嗯。第二就是不要因为没有人愿意跟你走入婚姻去否定自己吧。嗯。如果在我年轻的时候，在那段还内心比较脆弱的时候，如果对方只是抱着尝试或交往看看的想法，交往了之后，获得了体验之后就不想在一起了，那时候确实会受伤害。所以如果说正常人只是抱着尝试交往看看的心态去接触这类人的话，我其实我自己也给不了什么特别好的建议。我不知道，就是但我现在这个年龄，我还是希望正常人是愿意尝试和我这类人交往看看的，因为我觉得我现在内心是能承受对方只是想跟我交往看看的。但是肯定是有很多像我这类有缺陷的人，他其实还很年轻，或者还经历的比较少，他其实是承受不了的。所以我觉得我可能也给不了什么特别好的建议，自己也没想明白。